Hello， 大家好，我是丹尼阿伯。 S13 春季赛开始前， LCK 赛区举办了媒体见面会，各大战队的选手教练来到现场，讨论各大战队强度、春季赛冠军等等。预测冠军时， HLE、KDF、KT、LSB、DRX 都看好 DK 夺冠，而农心、GN、DK、BRO 都觉得 T1 能夺冠。奇怪的是，没人觉得银河战舰 HLE 能拿到冠军。 Faker 选择 GN 作为冠军候补，理由是感觉他们能夺冠。现场选手都笑了。不得不说， LCK 的媒体日很有节目效果，除了春季赛的预测，还有各队选手的新赛季目标决心。 DK 的目标就是 MSI， 教练说他想尽力打得更久一点，打进季中赛。许秀说去年一整年都是止步决赛，今年想打进决赛拿 MSI 冠军。 DRX 的目标是晋级世界赛，莲子的目标是让 Aiming 成为最强 AD。 T1 最大的遗憾是决赛，教练表示去年我们进了所有决赛，但是有三个冠军没能拿到，今年会拼尽全力不留遗憾。 Faker 则表示以上个赛季学到的东西为基础，今年目标是更进一步，并为此竭尽全力。被问到保持好状态的诀窍， Faker 称最重要的是热情，带着源源不断的热情一直努力才能维持好状态。虽然比赛时间提早到了下午三点，对我们影响不大，我们正在研究各种各样不同的英雄，卡萨丁也包括在内。最后主持人问了一个问题， LCK 重新找回了第一赛区的威望，你有什么感想？ Faker 再次评判两个赛区强度。Faker 说，我认为 LCK 整体都是强于 LPL 的， S12 淘汰赛只是展现出了相应的结果。实际上 Faker 不止一次说这样的话，但前几个赛季 LPL 战队夺冠至少也能打进决赛， S12 却是两支 LCK 队伍齐聚决赛。目前来看 LCK 强度确实高于 LPL。 阿伯感觉 Faker 性格一直就是这么自信，无论是对自己、对战队还是对赛区。春季赛冠军得票最多的是 DK， 第二名是 T1， 因为他们阵容不变，无需磨合。许秀谦虚表示，训练赛的时候我感受到了 T1 的强势。作为 LOL 旗帜性的选手之一， Faker 被人铭记的原因不仅仅是他璀璨的职业生涯，也有相当一部分玩家是因为李哥的直言不讳而对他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日前 Faker 在直播的过程当中就直接向拳头开炮。接下来阿伯就跟大家来简单描述一下李湘鹤认为游戏当中目前都存在哪些问题。在 Faker 当晚的直播当中，大多数的对局都有比较明显的实力差距。直播排位第14分钟， Faker 吐槽说，这个游戏真的超没意思，平衡性怎么变成这样了，是游戏结构的问题吗？当时 Faker 队下路是 4-1-9 占据优势，对面下路 1-4-2， 选手觉得索然无味。游戏进行到了18分钟， Faker 这边拿了17个头，对面只有5个，选手直言这简直是浪费时间。现在版本有 MMR 问题吗？季前赛我也感觉到了这种不平衡，因为赛季重启吗？从季前启航赛开始，我就觉得游戏没有意义了，纯属浪费时间。游戏进行到20分钟时， Faker 这边23个头，对面只有8个，选手再次吐槽，游戏变得无聊的原因应该是二者之一吧。一来游戏结构太容易滚雪球，积攒优势的队伍更好赢，二来 MMR 系统有问题，应该就是这两个。不仅仅是排位，比赛也有这些问题。 Faker 吐槽很难遇到势均力敌的对局。我感觉是不是应该要把塔皮塔前给消除掉呢？因为塔前会使得前期有优势的队伍拉的差距越来越大，而且我觉得也有耐久度版本更新的原因，有优势的队伍就会一直有优势。现在的版本该怎么说呢，就真的特别的没意思，根本不会出现五五开 A 局面的游戏在排位里。이대로면은대회에서도원사이드한게임많이나올것같은데再这样下去的话，感觉在比赛里面也会经常出现一边倒的游戏。상대가던져서역전했다이거밖에없어
本来如果想要翻盘的话，肯定会觉得哇，我们打得特别好，然后才能翻盘，这竟然能翻盘哎！但是现在就是只有对方送了才有机会翻盘。세 가지 이유가있겠네不过也有可能是因为那些演员和疯狂送的人的存在，然后拳头没有去抓这些人，或者说是抓不到这些人，导致他们进入这个游戏的话，那这个游戏的平衡肯定就会失衡。综合 Faker 的吐槽，他觉得现在排位无法展现个人实力，只能靠队友。放在以前，觉得排位比赛都可以秀操作，选手打得好能帮战队翻盘。现在只能靠对手失误抓住机会翻盘，让参与玩家失去了成就感，不是自己打得好，而是对面拉胯帮忙赢了游戏。当然，无论是自己秀还是抓机会，获胜就是获胜，只是对 Faker 这种选手来说，一味抓机会赢比赛，无法锻炼实力提升自己。打比赛需要秀操作，而不是等对手失误。 Faker 觉得排位失去意义，甚至不想继续打。在被问及游戏环境的原因时， Faker 直接表示有可能是因为演员的问题导致的。以目前韩服的现状来看，高分段演员盛行让李哥非常头疼，由于演员的存在搞崩了许多高分段玩家的心态，因此在韩服的高分段乱玩一直在盛行。在这种情况下，排位系统能起到的平衡作用已经是微乎其微了。说实话， Faker 因为只打韩服，所以他指出的都是现阶段韩服所存在的问题。众所周知，由于国服玩家基数的原因，李相赫所提到的问题基本上国服都会有，而且情况要比韩服严重的多。为了筛选高分玩家，给职业选手打造一片竞技领域的峡谷之巅大区，已经基本上沦陷。国服的职业选手们宁可冒着被封号的风险也要去韩服打，足以说明峡谷之巅是有多么不受待见。自从神话装备上线之后， LOL 的平衡性一直在以一个极为奇怪的模式进行。或许 S13 真的已经到了 LOL 的变革之年。阿伯个人认为， Faker 是真的喜欢这个游戏，才会为英雄联盟查漏补缺，找出问题。无论是游戏平衡性有缺陷，还是队里演员太多影响操作， Faker 都能帮助 LCK 发现问题，早早解决。英雄联盟的平衡性需要一直维护，李哥并没有像他说的那样放弃游戏。以前真的很有趣的，누가조금못해도게임이안터지기때문에뭐어떻게든이제후한역전해보자그러면서막以前就是以前的排位就是就算有人玩的잘하면그래도역전할수있겠다이런게임이좀있어야되는데玩的稍微有点不好，但是后期也是有机会可以翻的。应该要有那种嗯，就算我打的稍微有点不好，也是有机会可以翻盘的游戏的。